家好，我是 Roger， 欢迎回到 Roger Villa。很久没有出来放假散步了，然后今天想要去北屯来去吃饭，所以今天来带大家去北屯探索一家我们之前没有去过的餐厅，所以接下来就跟着 Roger 一起来去出发喽，走吧！那终于来到了韩国餐桌这家餐厅，那这家餐厅就是位于北屯四平路上面的一家小路上面非常不显眼的一家餐厅，所以我刚也是经过了又绕回来这样子。那这家餐厅其实刚进去发现哇好多人哦，而且今天是补班的日子，所以没想到补班的日子还可以这么多人，所以大家可以来期待一下。那再听说就是这家的主厨是一个韩国的欧巴，所以我们就是一起来，等一下一起来进去，然后来品尝一下这个餐点，来跟大家分享喽。我们刚吃完韩国餐桌的这样一家店啊，然后我觉得在里面非常的餐点非常好吃，然后它其实没有太多的选项可以选择，它大概就是只有比如说大酱汤、豆腐汤，然后还有韩国烤肉，然后另外还有它好像还有那个特别推的是它的年糕，还有海鲜煎饼，但是我都没有点，对，因为我吃不完，所以我都没有点，所以我刚刚只有点那个海鲜汤的，不是海鲜汤，豆腐汤。然后它豆腐汤里面就是，我觉得它那个满满的海鲜的那种鲜甜味，就是里面有虾子的味道很浓郁，然后蛤蜊，然后还有那个泡菜啊跟豆腐这样绵密在一起，我觉得非常的好吃。然后另外还有它的那个锅子来的时候，哇，那个啵那个真的很滚，然后你真的是要吃的时候就要小心。还有一个那个韩式烤肉，然后我觉得它韩式烤肉搭配洋葱吃也是很好吃哦，所以推荐大家。那大家如果要来，一定要来定位再来，因为它人潮络绎不绝，不然你就会一直来这边等待。所以推荐大家就是这一家韩国餐桌。然后接下来我们要去到就是要喝个下午茶，所以我们来接下来就是喝咖啡，那我们就继续走喽。吃给大家看，对，这个是那个巴西的低锅，要看到它那个碗颜色非常的鲜艳，然后非常的丰富，然后它的这些冰沙都是奶昔都是跟冰沙打在一起，花香，我推荐给大家。那我觉得蛮好吃的，尤其想要吃轻食啊，想要吃这些就是不会有太有负担的，这个其实蛮适合的。那我们今天北屯美食散策啊，跟大家介绍两家店，一家就是韩国餐桌。另外一家就是枫叶咖啡。那喜欢美食的朋友啊，记得在台中北屯这边啊，就可以来这两家去走一走、晃一晃。然后其实都是一个非常舒适的地方，也非常适合大家来聚餐啊、聊天等等。那今天的 Roger Villa 就分享到这边。喜欢我的影片，记得帮我分享，还有订阅，还有按赞、开启小铃铛哦。那今天就分享到这边，拜拜。